啊，他一开始就，小小，什么东西？等一下，我拉一下聊天室哦。好，那我刚刚好像是拿手机，然后跟某某说话，是不是？然后现在干嘛？有 BGM 吧？然后呢？我不能出去。哎，我是小孩子是不是？你看我这个身高，我应该是有点类似像5岁小孩这样子。哎，你不应该这么做。我要这样回复啊？什么意思？我可以跳哎、欸，哇哦，哟！你会受到惩罚。你开始玩这个游戏是徒劳的，公安小。好哦，你这个婊子，这就聊天室的屁孩差不多。规则管完全不想理我哎，你按照我说的做货，还是不要知道好了。有问题吗？我拒绝加入游戏，白痴吗？害我吓一跳。不好意思，好，原来他这有多重结局啊！那叫什么东西？好，然后。一样，你这个婊子，然后再开始这个游戏。好，拒绝就会挂掉嘛。那我要先，我选一个，我现在在哪里好了？我今嘛伫倒位？嘿，你不需要知道。怎么玩游戏？右键使用隐藏手机，按住一互动。哇，这么佛啊！哦，好快啊！点击手机下方的 Home 键，可以进入主页面。哦，还可以这样子搞哦。好哦。我还要按住，有点麻烦呢。讲实在的，好的，然后这退出讯息是这个手电筒，就这三个功能。好哦，那开始吧。你需要我做什么？黑羊安，各位早，各位早。开始跳，jump。好了，我跳了，我跳了。我有获得成就哎！你像个小兔子下楼，感觉就是用那种手机啊，在跟小孩子玩，所以说小孩子不能太早使用智慧型手机哦，就会像刚刚聊天室的乱源一样，超机车的哦，聊天室的乱源就是给小孩太早使用智慧型手机了嘛，是不是？然后呢，下楼。他叫我下楼，哎呦，还真是兔子哎！你知道你人生的价值吗？去死吧！我要当个死屁孩。然后呢？这什么？熊娃娃？10秒？什么东西？我是不是要死了？白痴哦！哎、欸，真的不能跟他讲干话，讲干话是直接死掉、欸。哎 一直不断重复，是不是身高越来越矮了？没有吧，他本来就这么矮啊，这身高看起来就像是4、5岁小孩子啊。
还要等。地铁第三代有继续要玩吗？应该会吧，但是并不会马上。啊，我准备好和你一起玩了。太可爱了，这个屁孩怎么死的示范，没有错。啊，不要这么的讨人厌，好不好？好，那开始吧，这边都按过了。那应该会帮我开门。好，跳，行。我觉得我们乖乖照他的话走，不要骂他，应该剧情推展的比较快速哦。还是说你们想要看其他的剧情？明日之后我已经没有再玩了，不好意思。好，是的，我会做任何事情。现在我要干嘛？你会放弃你最爱的玩具吗？我真的很喜欢我的玩具。好，我觉得我等一下我要死掉了。只要当他说出十秒的时候，我就啊！那真是太不幸了。手机有手电筒，找到六个玩具熊。我还有三十秒。六个，一个，完了，时间到，是要挂了。三、四，哇，上去啊！我还有两个在哪里？啊，完蛋了，我死定了！嗯，靠北了，我很失望。死掉了，所以说上面没有娃娃。哎，我们可以先记啊，我们可以先记一下熊娃娃的位置啊。有一个弱智游戏，封面的脸跟这跟封面的脸不太一样，模组吧，模组多少还是差强人意吧。没关系，等一下我们还有二代哈，二代玩起来可能会更精致也说不定哦。我觉得这个开始之前我们先找一下熊娃娃的位置，这样会比较好一点。突然觉得上次的比较可怕，这个算还好了，上次的那个气氛做的实在太诡异了，真的太吓人了，这个就是小品而已吧。好了，然后呢，哎，靠北，按错。好，不是，等他讲完干话。在马来西亚也许会被 ban， 这游戏没被 ban 也算好了。对啊，为什么这游戏没有被禁止啊？会不会有人因为看这直播之后产生了不适感？我是建议，如果真的不是，就不要勉强了，好不好？离开吧。哦，不要让你这样晚上做噩梦，不是很好。对。老罗看起来很轻松哦，啊，这又不可怕。一个恐怖游戏，他把这个场景做得这么亮，又做得这么的卡哇伊，跟昨天跟前天玩的那个面容差十万八千里啊！昨天的面容才是真的恐怖啊，那太逼真了。啊，这就只是一个可爱风格的 Momo， 还好啦。我跟你讲，这边一只。我跟你讲，如果昨天的那个面容的那个游戏画质套在某某的游戏内容的话，我真的觉得超可怕，真的会很怕。可惜这个游戏太亮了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、六个，好，我知道了。好。面容色调好暗，这个色调太喜气。要说喜气吗？再加上 BGM 给你的氛围，我真的觉得他的 BGM 不应该放这一首歌。我不知道这首歌是什么，他的 BGM 应该要放那一种惊悚、可怕，然后色调再暗一点，其实也可以当做恐怖游戏。但是不知道为什么，我从刚刚玩到现在，我只觉得是照着他的剧情在跑，然后一个 jump scary 大力的那种吓你一下子的就没了。我觉得还好。
好，我真的很喜欢我的玩具。然后等一下开始30秒嘛，是不是？经费不足，这游戏才二三十块钱而已，好不好？哎、欸，好，开始了。二三十块的游戏是能多好呢？仔细想想，好像是真的也没多好。好，再来，再来，好，过了，成功了吧？然后找到六个啦，等时间到。嘟嘟嘟嘟嘟嘟，耶！你并不需要完成它。现在该做什么的 ，Momo？ 怎么感觉好像有点情况不太妙？到二楼找一把斧子，我到二楼找斧头。哎、欸，你看，连这个楼梯我都要用跳的，我这个身高真的超矮的、欸，我真的怀疑我大概年龄实际上真的只有5岁。哎、欸，这边破了，对嘛？就是要这样子按，然后游戏 BGM 又要稍微像这样子暗淡一点，才可以制造恐怖的气氛。哦，再夸张一点，就只有一个圆圈的那个亮度，周围全是暗的，那更恐怖。就像昨天的、前天的面容，对不对？就像前天的面容，小矮人。这游戏公司也太聪明了，趁着某某红做他的游戏。嗯，我觉得是很会看时事的一个工作团队啊！如果哪天老头爆红了，出一个老头模拟器，我也不意外。没事，被盗。哦、啊，老头过气了。啊，斧头在哪里啊？我怎么没看到斧头？哎、欸，我们这边全部爆掉了、哦，没有斧头啊！哪里啊？啊，这里是不是砍掉自己的手？好了，我拿了斧头了，到对面的房间。哎呦，行哦，这算什么？老头模拟器会是个老头实况游戏，那还蛮无聊的吧？我觉得。哎呦，用斧头把它劈开，拿起肥皂。哎呀，原来有死人呢、欸！啊，这不是麦块里面的人物吗？嘿嘿嘿，这是麦块吧？这让我想到我之前玩的那个游戏叫什么《僵尸之城》哦，有点像哎、欸。Zombie City， 好，拿起了肥皂了。然后呢，一扇门打开了，这里。找到绳子和椅子哦，教我自杀是吗？这个，哎、欸，这是绳子，怎么看起来像软管啊？椅子，某某的创作者很可怜，真的，只是一个艺术品而已。现在他要破坏他的心血。哎、欸，我可以这么跳下去吗？不行，下楼。下楼，然后呢？哎呦，连电脑都爆掉了、欸。然后呢？啊？就这样子？就这样子而已啊、喔？先去吃饭了 ，OK。The Andy。欢迎来到我的世界哦！我听从某某的指示死去的，然后现在是拉动拉杆，这是某某的世界哦，怎么那么中世纪的感觉啊？还有宝剑呢，拉杆在哪里？嗯，哪里啊？二，这是密码吗？这个。他刚上面写一个二、欸，哎，长发公主，摸摸叫，啊 ，I want to play again， 要来玩游戏吗？
我的手机上面下载了一个病毒，你需要输入密码解除，你有五分钟。三小二，所以说是，我很无聊，我来找你了，三小，找我？哇，默默真的要来了，看到默默本尊。二，五分钟的时间找密码，第四个数字是二。我靠，谁家这么长啊？六六二，嘿，六二，哦，这样简单啊。嗯，一六六二。二六六二，三六六二，啊！连续猜错就不给是吧？他哪一年的？好啊，猜错，连续猜错三次你就挂了这样子。好，密码好像是一样的、欸，五六六二，真的假的？真的吗？等一下再来五六六二，我想要先稍微逛一下。他要来找我是不是？好，走这里，我们走蓝色的地方看看。这里五六六二六，靠被错解，你这个小坏蛋！你他妈这个小坏蛋，你想吓死谁啊？你坏坏，是刚刚他找到你吧？猜错一次速度就会加快，真的假的？所以说他真的会出现啊、欸！我们去看一下他好不好？反正我已经知道密码了，我要找一下他在哪里。他在哪边？他在哪边？我刚转角遇到爱、欸。这是什么？看有尸体。他说：“我来找你了。”哦，这边为什么会有声音？啊？啊什么？哦，哎、欸，我捡这有什么用途吗？可以拿来斩杀他，冷杀。欸、我可以不管他密码，直接从这里逃出去吗？可不可以啊？这边直接通到这边来啊！笑声小，一直有笑声呢、欸，笑屁笑，五六六二，阿嬷嬷嘞。我要看本人啦、啊、四分钟随便啦、啊、我没看到本人啦、啊、不要，我就是不想输入怎么样，这个摸摸是当了是不是不会动了，我不想那么快啊，我傲娇啊，我就不想那么快。我哎、欸，白痴吗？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个摸摸坏了是不是？我，哈哈哈哈哈！这是恐怖游戏吗？我觉得像智障一样啊。Hello，Hello， 你好吗？衷心感谢。期待再相逢啊！就是他这样一直重复追我就对了。我现在来不及按五六六二了，你知道吗？剩下三分钟哦。好啦，我觉得 我决定我要躲那个洞窟里面按了。他洞窟他应该进不来吧？我追不到我好不好？那么嫩，是要追个毛呢？我决定我要先绕到这边再输入密码。
如果五分钟时间过了，我应该就是直接被他贴脸用词啊！而且我怎么感觉气氛越来越暗了？好，5662，好了，他应该不会来追我了吧？你就这样子？没了，我会回来的。这就是我们的一代某某，可以玩二代了。老头，你的电话是几号啊？09878787877，被坑了20元，没有没有，20块，这样子我觉得算合格了，这最起码有游戏性，就是找密码加10元啊、哦，然后找娃娃再加个10元啊、哦，然后贴脸惊吓加2块钱。好，22块，值了。好，还好是没有说多贵啦，好不好？这我可以接受，这我可以接受。啊，我，哎、欸，这什么东西啊？敢玩二代，玩二代啊？我怎么离开？我们玩二代吧。你喜欢这游戏吗？不，吓我啊！完了，我要被吓了。谢谢你的坦诚。然后呢？欸、我坦诚了，还不会怎样哦、喔。想说他来个最后一个恶意下，你知道吗？我还教你怎么离开游戏这样子啊！我离开了，什么鬼啊？这到底什么鬼啊？好，我们玩一下二代哦、喔，等我一下。